给我抓起来！千城阁，秦千贤。秦千贤，闻名江湖的美男子啊！陆门主，我千城阁不喜沾染江湖厮杀，此次为解锦州城之围，把人给我抓起来，带回去让我好好看。撤！我要看看这第一美男到底有多美。驾！你很聪明啊，可我看你却不太聪明。他，我带走。月珠，那我能得到什么好处啊？好处？所谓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你可知道，这司马荣和厉晨兰原来在万鲁门里面就是情同手足的师兄弟。这事儿我倒是第一次听说啊。你想从司马荣嘴里套消息，却没查清楚两人的羁绊，你抓了司马荣也是白抓。你可以从我这里拿消息。哦，你放了司马荣，以后啊，我给你做线人。司马荣对厉晨兰没有恨意，可是我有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既然你跟厉晨兰有仇，那干嘛不干脆跟我走啊？以后我罩着你啊。以后我还要帮你探消息呢。我怎么觉得千万个消息都不如一个你啊？趁我还能跟你好好说话，赶紧放手。我要是不放呢？师傅，早晚杀了你！走。
怎么还没回来？都去了那么久了。林子玉，他怎么来了？会长，会长，会长，这个人在外面鬼鬼祟祟的，不知道是什么人。你什么人？阿荣，师傅，你刚才是不是？你要是再敢顽抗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住手！起来。门主，门主，将西山主附近五种唤顾寒光前来。是。门主，刚才这个人在门外鬼鬼祟祟，十分可疑，而且不管我怎么问他，始终不肯露面。我的丫头来看我有什么鬼祟的？她胆子小，被你们吓到了。连脸都没看见，芷烟姑娘怎么就知道她是你的丫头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与她朝夕相处，她什么样子我比谁都清楚。好，既然是你的丫头，有什么不可见人的？她从来都不见人。我入沉寂山我就说过，谁敢扒她的袍子，我就扒了谁的皮。说到做到。干嘛？行了，一个丫头罢了。派人去清查一下江州城留下的江武余部，清理干净。留下一部分人帮西山主收拾好院子，再加派人手看护，不得再出纰漏。是。走，先回房间。女魔头，我是不是又闯祸了？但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是很担心你，我就……嘘，怎么啦？我觉得，这次大概是我闯祸了。你闯什么祸了？你好好待着，我出去看看。阿荣。阿荣，我不会，阿荣，我不会让别人伤害你的，我绝对不会。月珠，不会让别人伤害你。阿荣，我们救回来了。阿荣，救回来了。救回来了，所以你不要担心了。我想去看看他，可以吗？好，来。南山主，这边请。不用说，闻着这股血腥味儿，我就知道在哪儿。
没事，他是大夫，脾气差了点。走吧。师傅，月珠想过来看看西山主，我就带他过来看一下。快给阿荣看看。尝一颗。师傅，你先出去。出去。治好了，我怕还不赶紧把他治好，你就死了。你把衣服脱了，回万路门再说。你说什么？回万路门再说。还敢用顺行术？哼！你当真是嫌命长了？这么着急赶回来，别以为我看不出你是想躲你那个小徒弟。厉晨兰，你连死都不怕，还怕你那徒弟？你竟会挖苦我，开心吗？开心，非常开心。脱衣服。司马荣对厉晨兰没有恨意，可是我有。嘿嘿，醒了。我们怎么回来了？哼！哎，那个司马荣呢？跑了。怎么让他跑了？我们计划周详，也没有被人追踪，一切都在计划里，没有出过错，怎么会让他跑了？早说过不要约在灵庭山，那地方很邪门呢。当初也没说不要去灵庭山呀，现在司马荣跑了，你才说马后炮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别吵了。阿我，司马荣跑了，你怎么一点也不生气啊？因为是我把他放跑的呀。啊？我跟小美人做了个买卖。什么买卖？他去万路门给我当内奸，我们俩一起联手干掉厉晨兰。等我当了万路门门主，他就是我的了。厉晨兰走了。我不知道你为什么惹厉晨兰生气了，但我觉得真诚的沟通是解决问题的唯一办法。
沟通什么呀？人都走了。那我们就去找他呀。我觉得他这次一定是真的生气了，不然他以前怎么样都会先来跟你道别，来看你一眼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为什么不知道？他每次都是这样做的呀。他到底为什么会生气啊？我跟江武达成协议，让他把司马蓉放了。我给他提供万路门的消息。你，这话让厉晨兰听到了？你这么明目张胆的背叛他，你都让他听到了？完了。女魔头，我觉得你要不要去跟他解释一下呀？解释什么？去跟他解释一下，别让他误会你啊！我陆招摇从来不爱跟人解释，他人评说风波，我就制造风波。那是因为你之前很厉害，可现在厉晨兰比较厉害啊。你之前打不过厉晨兰的时候，你也会跟人家说什么小女子甘拜下风，现在倒嘴硬。既然你这么会解释，反正咱俩长得一样，你去跟他解释啊。我又没得罪他，我怎么跟他解释？哦，我以为胆儿肥了多少呢，原来只是敢在我面前横啊！看来我平时对你太好了哈。女魔头，你这么抗拒，是不是因为你不知道怎么跟人真诚的解释啊？哦，原来你会勾引人，会演戏，却不知道怎么跟人真诚的解释。我是不知道，因为我从来不需要。人跟人之间怎么可能不产生误会呢？有误会就要解释啊！难道你被人误会的时候就从来不解释吗？我从来不会被冤枉，有冤枉我只要坐实就不觉得冤枉了。坐实？说我坏我就坏，说我恶我就恶，说我嚣张我就嚣张给他们看，因为我本来就是他们怕到骨子里的人。女魔头，我觉得你还是应该跟厉晨兰解释一下。怎么还在扯这事儿？我说的还不明白吗？我陆招摇行走江湖，创立万路门，靠的是让人无话可说的功法和实力。解释？哼，在恨你的人面前都是屁话。可是他不是啊。不是什么？他不是恨你的人。我觉得他是个好人。好人？可我最不相信的就是好人。南州苏堤绿柳，细雨从风；北荒孤烟斜阳，冰霜残雪。日后你若是出去，可以来凤山找我。记住，切不可堕入魔道，要做一个正直的人。知道。为江湖安定而活，对吧？我会做一个好人。我最讨厌的
也是感情。少主，你终于回来了。门主已经找了你好长一段时间了。父亲呢？门主近来身体抱恙，皆在房中休息闭关。为何忽然身体抱恙？可是生了什么病？具体弟子也不清楚。这段时间都是圣主负责照顾门主，代理门主事务。我去看看。圣主先前吩咐过，少主回来了要及时通知他。我先去禀报圣主，你在这守着。好。苍岭，姑姑，你这孩子，这些日子跑到哪儿去了？我和你父亲一直在寻你。孩儿不孝，回来就好。你爹最近在调养身体，你少去打扰他。爹为何身体突然抱恙？一是忧心秦羽之事，二是担心你，再加上最近练功遇到了一些瓶颈，身体有些不适。我且去看看。去看看吧。爹，我回来了。爹，你爹正在静养中，你少打扰他为好。而且你在外面跑了这么久，想必也累了。这几天好好休息。老姑姑操心了。休息好了之后，也要帮着你父亲打理一下门中事务。毕竟这剑心门门主的位置以后是你的，也该学着做一些事了。还有，和秦芷嫣的婚事，便作罢吧。姑姑，这不光是我的意思，也是你爹的意思。秦芷嫣如今是万路门门主的徒弟，你跟他……姑姑，此事日后再谈吧。也好，等你爹休养好了，我们再议。哎，那不是南山主的药谱吗？你先回卓尘殿。口是心非的女魔头，明明是担心的嘛。行了，你回去吧。是。这是六合天一剑的伤，他的伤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没有好。
还要多久才能痊愈？天雷打在身上，你以为呢？本来你这伤好的就慢，再加上你不听医嘱，反复运功，刚好的伤又被闪电劈开，反反复复，烦死人了。要多久能好？哼，原来你还想要好啊？就你现在这折腾的模样，一辈子都别想好。你若好好养生，月余便好。若想好得更快些，放下手中的一切，专心打坐，或许10天便能好。我走了，这段时间不要碰水。我现在应该去接一盆冷水了，直接泼在你的伤处，然后拿六合剑捅你一剑。可是为什么我却突然不想那么做了呢？一个两个倒真会慷他人之慨，真是能造作。有本事伤了病了别找我治，一次折腾完不就得了吗？害得我这几个月计划都耽搁了不少。安思，在。虚宗门今年的药题放出来了没？回主人，尚未收到江门主的药题。今年比往年晚了3日，看来他是要出个难题呀。门主，江门主如此用心，看来今年的题目是够让天下医者伤脑筋了。哦，我之前已经禀报过了，是您说请进来的。是千锦冒昧，打扰了。哪里，请坐。快给沈楼主看茶。是。楼主请。请。这些年来，江门主出一题，那万路门的南山主出一题，说是天下医者之间的较量。可这题目却只有你们师兄弟能解。江门主与南山主虽不再同为师兄弟，但这联系却也未曾减少。且容在下妄言一句，如今这世上，也只有他能解我的题了。我与寒光，与其说是师兄弟之间的情谊，倒不如说是棋逢对手般的惺惺相惜。啊，沈楼主前来，可有要事？江门主客气，千锦受门主恩惠良多，再不拜访道谢，才是失礼。沈楼主此言何意？
千景身子弱，多亏门主的药稳固精元。沈楼主误会了，这可不是在下的恩惠。可这宗门里，谁还有此等医术，愿意这般帮我？可否请江门主告知一二？不可说。不过，如果让在下来开这个方子，那这中间的古精草当少放2000，女贞子当多放3000，如此药效更佳。好，下次若有机会，我定将江门主的意见交与那位医者。承蒙高人赠药，在下多年受惠，却不知恩人名讳。尺素迢迢，皆无回音。青荣，楼主，把信送过去吧。是。等等。青荣，这许多年来，那位隐士高人的地址可有变化过？没有，都是江州城。楼主之前派人查的地址也只是假托，追不到真正地址的。罢了，把信送过去吧。是。阿荣，你醒了。月珠，月珠，我稍后便寻来器物将你治好。没关系，不用担心我，我不痛。西山主，有，扶我起来。是。什么事？有江州城一小儿送来一封信件。知道了。是。阿荣，谁的信啊？关羽楼寄来的。又是交给南山主的信，可南山主从来没有回过。南山主不回，也是有他的苦衷。这世人的贪嗔痴妄执啊，都有他的苦衷。看不破，放不下，是为苦；看得破，放不下，也是苦。不苦不苦，我去给你买糖吃。阿荣，我想听你讲故事。上次讲到哪儿了？小猪的纸鸢挂在了树上，小马帮它取了下来。然后呢？他们是怎么成为朋友的？哎，记住啊，一会儿你们演的时候要凶一点。姑娘放心，哥几个口碑可是远近闻名的，演的绝对逼真。
就是怕伤着姑娘你。哎，放心，伤着的算我的。你们要是演得好，下次还找你们。得嘞。哎，准备来了。走。是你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我们南岳教清理门户，这位公子若是识相的话，还是不要多管闲事。哎，这位是在下的朋友，他的事我还真得管一管。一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兄弟们上！走吧。尝尝，手艺还真不错啊。你若是喜欢，我每天都做给你吃，可好？不是要回南岳教吗？怎么又被人追着回来了？师傅让我去杀一个人，可我不愿意，就逃了出来。阿荣，你救了我2次，反正现在我也没出去，干脆你好事做到底，收留了我吧。然后呢？小马收留了小猪吗？收留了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小马渐渐喜欢上了小猪，对不对？是啊，喜欢上了。可是，小马要是发现小猪在骗他，那可怎么办？其实小马呀，一直都知道小猪在骗他，可明知道他身上有秘密，明知道他故意而为之，却还是忍不住要一探究竟。慢慢深陷其中的却是自己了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了。翻看了好些书籍，皆说爹所练功法不会令其昏迷闭关如此之久，到底是何原因？圣主，情况就是这样。那有重新联系过吗？圣主，那位脾气大着呢，说是不想与我等再有任何联系。派去的2个人，一个杀了，另一个被放了回来。姑姑与迟执事有何谋划？为何之前从未听2人提起过？圣主，若要用那秦止烟来建心门，只需在江湖放出秦瑜再有建心门的消息即可，何须如此大费周章，要联系那袁杰？若是江湖皆知秦瑜再有建心门，到时候秦止烟没来，秦千贤来了，你要怎么应对？既然要诱秦止烟来，这消息只要秦止烟一个知道便可。而如今万路门戒备森严，厉尘兰将我派去的探子拔除殆尽，守护在秦止烟身旁的暗罗卫又甚多。若要这消息只他一人知道，袁杰是最好的人选。
谁？大概是风声。走吧。把秦芷嫣诱来，将其擒住。厉晨兰必定现身，他只要对我剑心门出手，那就算是打破了江湖一贯的平静。江湖的平静一旦被打破，我就有理由召开宗门大会。柳薇已被获悉，到时由他开口，逼迫秦千贤献出鲜血，应该不成什么问题。待我得到秦千贤的血，你就可以醒来了。待金仙重归，我宗门便能重现辉煌。我得去万龙门告诉志言。我就说你这孩子回来的不是时候。山主，先前杀剑仙门弟子之事，会不会引起他们的报复？哼！柳素若那寡妇到底想谋划些什么，老夫不知道。但是她既然来了，就必定求于老夫。我倒要看看她搞什么鬼。会不会与剑兰门主之事有关？我听说门主前些日子去了江州城，此后还传唤了顾寒光给他看伤，看来伤得不轻啊。那是江武搞的事，与剑心门无关。剑心门的寡妇，想来还是要在秦芷嫣身上动手。至于厉晨兰，老夫且看看。若他真是伤得很重的话，这门主的位置也该换个人来坐坐了。女魔头，厉晨兰都多少天没来看你了，你真的不去和她道歉吗？你们俩这次吵架要吵到什么时候啊？怎么，你想厉晨兰了？我说了，要道歉你自己去。我又没惹着她，而且你自己说那么重的话，你真的一点愧疚感都没有吗？是我昨日没有叫你今日去我那儿换药，还是你故意？怎会如此？你这身体还真是不简单。
难得看到你拿笔，在写什么？小美人好几天没消息了，我写封信先寄给她。阿武，说句不好听的，在我看来，秦芷嫣那不过是缓兵之计，她或许并不想。她想什么，我心里很清楚。我就喜欢她那股抖机灵的劲儿。哎，你们俩说说啊，说这封信怎么写，才能显得我特别威武、特别厉害，然后又看得出我对小美人的欣赏，哎，但又显得我特别不着急啊。哎，写信太难了，比杀人难多了。既然要写得隐晦些，不如抄几句诗给她吧。她们宗门女子不就喜欢这些吗？诗？来，你来写，你写我看看。林子玉，老夫找门主有急事相商。门主正在闭关，已下令3日内不受理任何事宜。北山主还是改日再来。林子玉，你3番2次阻拦老夫，老夫不跟你一般见识。此次我找门主确有急事，你若再敢阻拦，老夫就不客气了。暗罗卫只听门主命令，我是奉命行事。外面在吵什么？若北山主执意强闯，吵着等你死休怪我等不客气。你的伤，本来就因6合天一剑有了闪电伤痕，如今又多了一项黑气渗出。你说吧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你的伤应该与这把万钧剑有关。你要想多活些时日，就不要用此剑，安心静养个8月。现在的时日都是偷来的，怎敢谈以后？再救他，便剁了这手。北山主有何急事？门主，属下最近打探得知，以剑心门为首的宗门，对5万路门似有谋划。什么谋划？具体的，正在打探当中。哼，这算什么急事？门主，最近属下得知，您因为秦芷嫣的事情而负了伤，老夫十分忧虑。秦芷嫣乃是宗门的弟子，进入万路门之后，宗门动作不断，我怕是……无妨，宗门的事我自有把控。秦芷嫣虽然以前是宗门之人，而今却是我的徒弟，此前的事不要再提了，这是我说的最后一遍。好，门主既然执意如此，便罢，属下告辞。你去忙吧。是。门主，还有何事？近来多事，还望门主注意身体。嗯。
山主，您回来了。这什么？是西山主送来的信件，关羽楼那边递来的。这个月还没到给药的时候，关羽楼来信，所谓何事？承蒙恩人多年相助，千景万分感激。然今日一杏林高手为我扶脉，拜读恩人药方，所有见解2三。高手言，若他为此药方丈量，他或将药方中古今草减2钱，女贞子增3钱，或药效更佳。特此书信，将此建议告知恩公，望恩公斟酌一二。听什么江湖郎中胡编乱造！山主。小美人给送信来了啊！哟，这小子还真来信啊！这小子哪个小子？新山江武啊！你真打算跟他里应外合？哎，打开看看。小美人儿，多日不见，甚是想念。随赋诗一首，聊表相思。乌云满天，细雨如织，思念如电，划破长天。他在说啥？大概是想你了。啊，你看得懂，你去回他，别给他透什么馅儿，敷衍过去，哄他开心就行啊。哦，好。楼主，楼主，回信了，回信了。什么？那隐士回信了。薛傲听此江湖郎中胡言乱语，药方剂量已是最佳，不可更改。这么多年来送药去信，从来只字未语，如今回信却是与虚宗门主隔空较量，想来倒是个对自己医术十分自信的人。那送信人还在外面，还回吗？我遣那人再送回去。这封信便不回了。想来他也是一时心气才写了这段话。如若回信，隐士怕会嫌咱们多事，聒噪了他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见字如人，看来定是个锋利如刃的人。阿武，你看，小美人回信了。不写情词，不写诗，一方，这念什么呀？苏帕。
树怕寄心知，心知拿来颠倒看。横也思来，竖也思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大概是让你放心，不会辜负你。没别的意思了。应该没别的了。这么多字，就这一个意思。小美人儿比我还委婉啊！哼！哎，芷妍姑娘这鸭子绣的不错呀。喜欢呀，喜欢送你了。真的？郎情妾意的游戏已经玩够了，他要是再这么敷衍我，就是拿我江武不当回事儿。门主，怎么是你啊？以前跟我通信的，不会是你吧？是又如何？不呸！你怎么这么恶心啊？你用他的口气给我写情诗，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如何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你是怕小美人被我的魅力折服，最后投入到我的怀抱，然后你就用这种卑劣的手段从中作梗。哎，你是不是怕小美人最后她跟我好了，她不理你了，你吃醋生气，但又不敢跟她发火，然后就开始给我写情诗了？再不然呀，你就是看上我了。我知道你现在想杀我，不过现在我是傀儡，杀了也白杀。
不如我们打个赌吧？不赌。厉晨兰，你个死变态！咦，是。山主，今日剑仙门那边又派人来联系了，这是信件。这信上所说何事啊？说的是我的心事。哼，宗门这帮狐狸。对了，女魔头，你今天怎么会想着跟我一起出来啊？昨天我去七指地查了账，这钱涨得也太慢了，所以我今天特地来监督你，看看你有没有好好给我干活。行行好。喂，女魔头，我每天辛辛苦苦做牛做马的做好事，你怎么可以冤枉我？直言姑娘，直言姑娘又来了，你可真是菩萨心肠，风雨无阻啊！没有没有。我是看这2天虽然白日暖了一些，但是到了夜晚的时候还是冰凉彻骨。我这给你们多拿了一些衣物，防寒的。哎，不用谢我，不用谢我，你们只要记得我是帮陆招摇做好事的就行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，谢谢直言姑娘，来，谢谢。这件给你，拿着啊。哎，老奶奶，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。姐姐再见。姐姐是要去那边是吗？我带你过去。哎，好嘞。谢谢啊。我帮你。慢点啊。确实勤勤恳恳，兢兢业业，都快成顺安镇的活菩萨了。要见北山主一面，可谓是相当不易。此前常遇圣主与北山主之间有所误会，我特来解释一番。此番愿与尔等联手，完全是为了扳倒厉晨兰。你我之间只有利益，无关情义。下次如果再见面，也许还是你死我活。你们想要什么？只想要北山主给秦芷嫣带去一封信。秦芷嫣本是我宗门之人，让她回到宗门，想必也是北山主的想法。而厉晨兰如今对秦芷嫣一往情深，若将她诱来我剑心门，你们想在剑心门杀了厉晨兰？虽不敢妄言能斩杀厉晨兰，但使其伤元气，并不困难。至于以后的事情，便随北山主了。秦芷嫣是不会去剑心门的，这便是我等的事了。北山主只需带信即可。好。袁杰怎么会来这浊尘殿？不知道我们要不要将这件事禀报门主？暂时不必。可是卫长，是。阿武，今天不给陈继山那人写信啦？不写了，写也是落在那个死变态手里。
我看那宗门女子和厉晨兰的关系不简单。上次在灵庭山，她就是想离开，说什么交换情报。哎，我看她就是故意诓你的。确实，我也觉得那女子与厉晨兰之间的关系，并不是她说的那般有敌意。他们似乎都在有意护着对方，甚至还有许多情谊。哎，我问你们俩意见了吗？阿武，真的，那女子的话你还是不要相信的好。他们宗门的人本就可以颠倒黑白，满口胡言，为了活命，什么话说不出啊？怎么对付那女子，我心里有数。你们俩跟我来。你这个事儿听起来可有趣了，只可惜我不做谁的女人，我只做我自己。哎，阿武，阿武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捏个傀儡去找人。找什么人？那个宗门女子吗？我想见她，而且一刻都不能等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葫芦，好吃的冰糖葫芦啊！来看一看，好吃的冰糖葫芦啊！干什么呀？冰糖葫芦。你好，这是给您的。哎，你什么时候拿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，你说你呀，你要吃我给你买不就是了吗？送你的。来看一看啊。送我的？嗯。冰糖葫芦。好吃。哎，小短毛，他怎么来了？的确是好吃啊。那是我的。小美人，快去禀告门主，跟我还分你我吗？将我在顺安镇。是。报告门主，江武在顺安镇出现，与纸烟姑娘碰上了。这糖葫芦和你一样甜呀？哟，这小短毛还挺会撩啊。你喜欢的话，就都拿走吧，都拿走吧。我喜欢的可不止这串糖葫芦哦。嘿嘿。哎，小美人儿，你怎么今天这么怕我呀？是不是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儿了？我没有怕你啊。抖成这样还说不怕，你当然瞎呀！来，跟我学。我不怕你啊，我只是觉得你英明神武，光是看着就神清气爽，心里安稳。我不怕你啊，我只是觉得你英明神武，光是看着就神清气爽，心里稳，心里安稳。真这么想啊？我怎么觉得今天你怪怪的呀？哎，别怕我，你什么样我都喜欢啊。死变态，又是你啊！这么想我，送你吃啊！厉神兰，生气了吧？可你干不掉我。不过你给我记着，在不久的将来，你所拥有的一切就都将是我的。小丑八怪这个样子是真生气了，不管发生什么，你别接话啊。
这家伙不会看得见我吧？啊！回卓尘殿去。是。走啊！阿武，回来了，怎么这么开心啊？看到厉晨兰生气的样子，还真是大快人心啊！哈，跟我抢女人还早着呢。哈哈哈哈！太痛快了！哈哈哈！今日可有人破解为师的药题？并没有。这次的题目十分复杂，够过寒光，头疼好几天了。下去吧。门主，有客到。啊，秦阁主，弟子刚刚已经禀报过了，门主说请进来。好，江门主还是老样子，近来身体可还好吗？现在身体还好，但想来终究逃不过虚宗门家族的命运呢。不必秦阁主，去给秦阁主看茶。江门主也无需太过忧心，天下之大，总会有解决之道的。承蒙秦阁主关心，在下已受秦阁主再三帮助。不过这普天之下，谁又敢说真的能赢得了命运呢？不知秦阁主此番前来，